说中国普通老百姓吹得起空调，这怎么可能呢？这是不可能的。夏天很热，躲在空调房里成为当下国人最普遍的避暑方式，而且随着社会经济的稳步发展，享受空调也早已从奢侈的事情变成了炎炎夏日里寻常人家日常避暑的方式。哪怕是在偏远的山村里，在老旧的屋舍外，也会醒目地挂着一台甚至多台空调外机享受生活。中国人是认真的，然而这种现象在世界各地却不普遍。在那些看似生活水平较高的西方资本主义的老旧发达国家，空调并不普及，尤其是在欧洲地区，大多数家庭并不配备空调，而即便是有空调的家庭，其使用率也比较低。问刘思郎，这是为什么呢？以前很多上知天文下知地理的网络公共知识分子会一本正经地解释，这是因为国外的气候并不炎热，气候宜人，所以空调使用率低，没必要安装，而且老外就喜欢自然风，吹空调对身体不好，人家那才是高品质生活，有钱也不装。说实话，很多人都曾深信这样的说法，毕竟说的还挺在理，然而这种在理却是在断章取义。事实上，他们口中的不热，只是整体上没有低纬度地区那种漫长夸张的热，但并不代表天真不热。在夏天30多度的烈日炙烤是寻常的，当然也会出现40多度的高温，这就好比中国的东北，夏天热起来也不含糊。这几年随着气候的变化，很多西方国家变得越来越热，许多国家气温连续多年打破历史基值，甚至突破40度大关，直逼50度。高温造成了停班停课，甚至出现持续高温致人死亡的现象。近年来，欧美高温天气下频频现惨剧，热得通红的气候宜人的西欧大陆被热炸的德国汉诺威机场跑道。可即便如此，国外的空调保有率、使用率在当地依旧不高，大多数人还是靠着吱呀作响的风扇度日，或者是躲到图书馆、大商场等公共场所蹭冷气，日子略显清苦。那么这究竟是为什么呢？一、空调成本价高，欧洲一连多年都迎来历史性高温，原本还能勉强靠风扇度日的西欧，温度频破40度，巴黎、米兰等许多大城市体感温度更是直逼50度。可以说，这些地区的夏天热得让人怀疑人生。比如体感温度勇破40度，朝着50度进发的西欧国家法国，我很幸运赶上了香甜的西方的一波又一波高温浪潮。来自中国南方高温圣地的我，居然被热到怀疑人生，甚至不惜斥巨资购买机票，千里迢迢逃回中国，然后躲到家里打开空调，抱着大半个冰镇西瓜，真爽。想来肯定会有人问，花那么多钱买机票回国，干嘛不去买一台空调？我其实一开始也是这么想，单纯地以为全世界都像中国那样可爱。最初天真的我拿着一大把钞票跑到家电商城，想买台空调安在宿舍。在工作人员的带领下，我走到了日思夜想的空调专区，可一看那价格就有点生无可恋了。最便宜的打折产品也得5、6千人民币，专题质量差不多是国内大几百的那种，而质量好一点的空调售价也基本都在1万多到2万人民币之间。当然不同国家和地区之间是有差距的，但总的来说是在中国卖8、9百的空调，在这边的卖到7、8千，在中国卖1、2千的空调，在这边售价的1万多，总之是不便宜。而根据老百姓实际持有的财富比来算，售价却也是不合理。那么究竟是什么原因让中国人眼中便宜的空调变成了老外眼中昂贵的家电呢？原因主要还是这几点：1、成本太高，西方劳动力价格高，很难压低商品成本，因此本地产的空调价格往往高昂。2、多数家电是进口商品，很多产地都来自遥远的亚洲，因此运输费用不菲。3、税收比率太高，尤其是家电的税收额度普遍偏高，多数地区仅增值税就高达20%以上。4、思维方式不同，中国的
商人是薄利多销，让大多数人消费得起。西方的商人宁可卖不出去，也绝不低价让利，压低市场价格。二、空调安装费贵，其实空调价格在1万人民币左右，我还是可以接受，毕竟安好空调后可以一直使用，也算是一劳永逸，免去了一到夏天就逃回国内的颠簸。但我还是低估了资本家敛财的能力，本以为斥巨资买完空调就可以安装了，但是工作人员接下来的话让我心凉了一半，安装费只需150欧元。是的，没听错，安装费用比空调机还贵。要想装一台空调，需要花2500欧元，约合2万人民币，价格真的是感人肺腑。德国以卖场里的特价促销空调，安装费是空调的2倍。这让人实在不解，空调贵还能接受，可这安装费也实在高的离谱了。工作人员是这样解释的：空调机这么大，要运到您家里，工作人员要爬到您家外墙上高难度安装，同时还要给墙体打孔，这都是非常巨大的工程。我无奈地对工作人员表示，实在无法理解，这在中国1-2个小时就能完成，而且运送费用、安装费用都是免费的。随后对方耸耸肩，那当然，那是中国，可在这里就是这么一回事。3、居民电价偏高，呵，不就2万块吗？咬咬牙，跺跺脚，买了之后就可以一直用了。大家如果这么想，那就太单纯了，资本家的套路可多着呢。就算装得起空调，恐怕你也付不起电费。我刚出国的时候并没有在意电价的问题，因为我早期听信网络公知的言论，认为国外的电价不贵，对于电价的问题也一直没有在意。可2017年冬天，一期账单让我开始关注这一问题。资本主义社会的电价原来是如此的高昂。2017年冬天，因为天气严寒，我的一位室友在屋里放了一个小太阳取暖器，功率较大，宿舍的电价是均摊的，因此舍友在使用之前特意询问了我和其他几个人能不能用，而大家都想着这个电器在国内也用过，没啥大不了，于是便同意了。令人后悔的事情在1个月后发生了。1个月后，电价账单寄到了家里，上面赫然写着340欧元，也就是2600多人民币，平均到每个人头上，每个人要缴纳650元的电费，这不合常理啊！不是说资本主义的电价很亲民吗？于是大家一同盘点了屋子里的电器，发现除了小太阳取暖器外，家里没有任何大功率电器，日常家用电器也只有冰箱、LED 白炽灯、电脑和手机，根本消耗不了那么多。所以这掐指一算，发现电价不菲。而经过进一步调查与核实之后，发现西方资本主义社会的电价普遍偏高，高出中国数倍到10多倍不等，而且很多电价看似不高的地区，却隐含着额外的高昂税费、服务费等，总体加起来也够老百姓喝上一壶了。部分国家的居民电价对比，在美国等国，电价虽然表面上看起来不高，但其他相关服务费、税费却相当高，等于转移高电价注意力了，算是忽悠老百姓的手段。所以，享受空调这样耗电的家电，不仅仅是买得起、装得起这么简单的问题，还要考虑的是能不能交得起税和负担高昂的电费。想到这些，我在今年夏天又激动地买了张机票飞回国了。掐指一算，一个夏天吹空调的电费都够往返机票了，还是回国躺尸好了。笔者刘思郎购买机票回国避暑，流下了激动的泪水。4、地理气候因素，当然这也存在客观的自然因素，就好像东北人用空调的频率会比南方人低一点。事实上，在之前气候变化没有像如今这么严重时，大多数欧美国家夏季的高温大概是30度左右，破35度的几率比较小，确实是比较凉快的，用空调的比率自然也比较低。可近些年来，随着气候的异常变化，高温开始频频造访欧美各国，40度、45度这样的极端高温也在大西洋和地中海沿岸地区出现。气候宜人的法国被吐槽了，可以说在气
气候变化的背景下，现在西方人正介于追求自然和高昂的费用之间徘徊，而像我们这种知道中国的另一番景象的人，往往也是守着秘密不说，因为真怕他们到时候集体到中国吹空调。从要不要吹空调这个角度，算是可以比较客观地看到西方社会的一些问题，但不全面，具有局限性。不过，作为打破公知谎言的真实案例，还是很有用的。有时候你羡慕的那群人，可能也在羡慕你。所以，比起不着边际的幻想，还是自己努力奋斗的好。毕竟，那群跟你空谈情怀和普世价值观的西方人，可能连空调都用不起。因地区之间差异，本文研究对象以西欧发达国家为中心，不针对全体欧洲国家和美国的富人阶级。作者简介：刘思郎，有态度的95后独立撰稿人，立足于海内外不同视角看问题的情怀作者。本文中除标明来源的图片，其余均来自网络公开渠道，不能识别其来源。如有版权争议，请联系公号方。You